德国对美国削减驻德美军人数作出反应，德国驻美大使为何称此举不会影响德国安全，他同时对美国的傲慢做出了怎样的批评，德国舆论对德美关系做了怎样消极的评论和悲观预测，驻德美军的减少又是否能成为德国加速提升欧洲独立防务能力的契机，同时围绕着北溪二项目，德美矛盾也如何激化，从德国政要到德国企业都批评美国此举侵犯欧盟主权，德美两国在多方面的裂痕扩大会如何影响国际地缘政治，又是否说明奉行美国优先，美国正陷入日益孤立的境地，敬请收看环球视线。各位晚上好，欢迎收看新闻频道正在为您直播的环球视线，我是李彤彤。15号，美国政府呢已经是正式确认了此前要从德国撤出部分美军士兵的消息，而德国方面却用一点儿也不意外来进行了回应。那么德国如此冷静的底气到底是从何而来呢？美国撤军对于德国的安全到底有没有影响？而这种压力会不会变成动力来刺激欧洲防务一体化进程的加速推进呢？除了军事以外呢，美国在能源方面也继续对德国来施压，美国的官员就表示说要继续制裁北溪二项目的相关的企业。那么这一次德国会如何反击？美德在能源上的较量会不会触动欧洲的能源格局？而美国处处想要优先，但是这些自私的做法会不会反而让美国不再优先呢？就这些话题呢，演播室我们为大家请来了两位专家，一位呢是来自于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国际战略所的副所长苏晓辉女士，您好；还有一位是中国人民大学国家发展与战略研究院的研究员刁达明先生，您好，欢迎两位。那在节目开始，我们还是要首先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相关的最新的情况。对于美国将从德国撤出近10000名美军士兵的决定，德国驻美国大使哈伯15日对媒体表示，美军在德国的存在并不是为了保卫德国，他们目的是维护跨大西洋安全以及在非洲、亚洲展示美国的力量，而美国撤出部分驻军也不会对德国的安全造成影响。他还这样不无讽刺地说，这将是一种很好的刺激，以便德国思考自己的安全概念和战略，而不是仅仅依靠大西洋另一边的大哥。另外，德国社民党联邦议院党团国防政策发言人也认为，美国撤军的计划表明，美国不再以传统方式提供其作为欧洲伙伴的可靠保障，如何适应这种情况，将是欧洲安全政策面临的考验。德国国内更是有声音认为，此事再次证明，北约的欧洲成员国不能再依赖美国，必须把撤军视为一个机会，欧洲安全说不定将因此更加独立。近年来，欧洲已经不断加快防务合作进程，德国与法国更是一直积极倡导和推动欧洲防务一体化。从2016年11月欧盟提出欧洲防务行动计划，到2017年12月欧洲25个国家签署防务领域永久结构性合作联合协议，再到2018年6月欧洲9国签订欧洲干预倡议意向书，欧洲防务合作一直在小步快跑。这次美国的突然撤军更是提醒了欧洲国家，来自美国的保护究竟有多可靠。正如德国驻美大使哈伯说的那样，最让人痛苦的是美国做出这种规模的决定没有事先进行通知。面对这样一个盟友，也许其他欧洲国家也开始重新审视欧洲对于美国的防务依赖。在短片过后呢，我们要先跟大家一起来分析的就是德国这次的这个表态所传递出来的一个信息。刚才我们短片当中，其实在开篇的时候我也提到，就是当大家认为美军从德国撤离的时候，可能德国的安全会受到一些威胁，但是德国方面的回应非常的冷静，说一点也不意外，要走你就走。首先刁老师可以解读一下这个观点吗？就是为什么德国会这么冷静，他的这个底气来自于哪里？其实他是非常冷静有底气的哈。我们知道其实这次呢，美国这个单方面宣布的这个要撤军，那是意味着其实这个对于一个这个在德国的这个驻军，你无论是增加还是这个撤出都要跟德国商量的。那就好像你这个退出撤出如果不商量的话，那增兵是不是要商量？那就意味着其实本身应该说是对德国的这个国家的主权是很大的这样一个挑衅。那这样的话，德国方面应该是一定是要非常这个严正的这样一个有底气的回应的啊。
从技术层面上看啊，从安全技术层面上看啊，这个毕竟它实际上撤军之后也不是撤回美国本土啊，比如说到波兰啊等等哈、啊，所以这就意味着，即便有外部威胁的话，其实对于欧洲来说呢，美国的军事存在还在。同时呢，即便是出现一些比如说非传统安全威胁，那其实现在看从的这个驻德美军从35000变成这个25000，有10000的这种差距，本身其实对所谓的非传统安全威胁又意味着什么呢？也很难说会有多大差距。所以安全议题呢，其实可能并不是有太大的这种影响。但是可能更深层次的是，德国这样一个表态呢，其实是这个挑战了，或者是实际上是在这个撼动了美国在德国军事存在的所谓的这种合理性或者合法性。我们知道，实际上过去75年了，二战结束之后，他在德国存在这种军事力量本身就是所谓的一开始哈，就怕这个德国所谓的法西斯的所谓的死灰复燃。但事实上，我们看到过去3年多以来，英国做过2017年做过一个民调，在西方世界里面，德国的这种公众形象、国家形象已经超越美国，成为第一位的状态了。那就意味着你很难想象一个形象不如德国的这样一个国家，在德国驻军，怕德国再重蹈覆辙，再出现一些负面东西，那是非常就毫无道理的这么一个状态。因为美国已经是在国际社会中已经是这种情况，怎么还能去矫正别人？另外一方面，确实在德国驻军很大程度上，所谓的这种安全要有个威胁啊，这个威胁通常情况下是被描摹出来的这个俄罗斯的威胁，所谓的威胁。但是现在我们知道，德国跟俄罗斯这种互动，经贸领域的、能源领域的，你很难想象会有所谓的这个美国告诉德国人那些威胁。而且，即便是存在一些可能这种安全的这种历史纠葛或者地缘政治这种隐患，通过更好的这种经贸合作，德国人自己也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所以这么看的话，当然美军在德国的存在就会有很大质疑。所以这样一种情况下呢，这种回应不但是有底气，而且是很合理的。嗯，你看，如果去梳理一下，你会发现最近美德关系非常的这个微妙，也有一些不太和谐的地方。比如说刚才我们说到这个美国方面就喊话这个德国，你赶紧把这个军费给补齐了。然后还有我们今天说的，我要从这个德国撤军了。再有就是默克尔拒绝参加这个G7峰会。那一系列的案例都会让大家觉得，哎，美德关系怎么现在发展到今天的这个地步了呢？因为以前印象中的美德关系还是比较和谐的。所以苏老师可以从这个历史角度给我们大家来回顾一下，就为什么美德关系走到了今天。嗯，确实我同意你所说的，此前呢我们观察美德的关系呢，会发现两国之间的关系确实是非常紧密的。德国呢一度呢是这个美国在欧洲地区最亲密的盟友之一，这并不是说呢两个国家之间呢没有任何的矛盾或者是分歧，或者是没有出现过任何的状况。大家肯定还记得呢，在这个奥巴马政府时期，当时呢美国的情报部门这个被爆出对这个德国总理默克尔的手机来进行监听，也就是大家是这个熟知的这个棱镜门的这个事件。那么当时呢默克尔应该说感觉到非常惊讶，就是说他此前呢与这个联合国秘书长以及呢欧洲的其他一些国家的领导人之间的通话相关的这种信息，美国是以这种监听的方式获得的，所以呢也引起了两国之间的外交危机。但是这一场外交危机呢，应该说是过去的非常快，也就是从美方和德方呢都是在小心翼翼地进行处理，而且呢迅速使这样的一个事件进行了软着陆。而这个事件呢，其实证明对于这两个国家来说，即使发生了一些问题，那么双方之间的这种关系中的粘性会保证两个国家能够有这种基础来这个比较快的解决问题。但是呢在这个美国总统特朗普就任之后，我们迅速地看到了美德之间的更多的不和谐。大家肯定还记得，在这个特朗普就任不久，在2017年的3月份的时候，当时呢默克尔到美国进行访问，要与这个特朗普进行握手的时候，特朗普是这个回避，故意这个视而不见。这样的一种态势呢，其实仅仅是双方之间关系开始变差的一个起点。我们知道美国优先原则其实对于美德关系的冲击是非常大的，是造成了两国关系的非常多的裂痕。从一些具体的角度来看，刚才你也提到了军费的问题，那么美国一直强压德国提高军费，在德国看来呢，这是一种非常不合理的，而且是插手其他国家内政的这样的一种行为，是这个盟友之间不应该进行的一种压力。那么另外呢，在美国在德国的驻军，美国声称呢是这个花了很大的这个成本来保卫德国，那从德国的角度来说呢，也对美方的说法是不认可的。那另外在这个经贸的领域，美国总统特朗普也是多次批评德国在这个贸易逆差问题上没有做出一些回应等等。那除了这些具体的问题之外，更重要的
的，我觉得是在理念上双方之间的分歧。比如说德国非常的希望能够推动的是欧洲一体化的进程，但是呢美国呢是在这个努力的拆散欧洲，尤其是在英国脱欧的问题上不断的煽风点火，让这个德国也非常的无奈。那么另外还可以看到的是，双方在这个多边主义的问题上，这涉及到的不仅仅是经贸的问题，是贸易逆差的问题，是对于这个世界秩序和未来这个全球经济发展的一种总体的认知。那更不用说在这个全球治理的问题上，美国对气候变化的一些政策对于德国来说呢是不可接受的。所以这种种种的这些原因，由于美国优先引起的更多的分歧，现在呢应该说已经在毒化两国之间的关系。其实您说到这儿，我想到就是我还看到过一个观点啊，就说现在美国对德国施压这样的一个行为，其实更像是一个缩影，是美国对欧洲国家施压的一个完整的一个缩影。刁先生，您怎么来解读这个观点？是不是确实通过这个事件，我们也可以从更大层面上讲，欧洲跟美国之间的关系确实也是明显的有了裂痕？对，刚才苏老师也谈到了哈，其实应该说过去三年多以来，我们说所谓这个跨大西洋关系啊，美国跟欧洲的关系啊，是全面动摇啊，不但是这个经贸领域啊，这个安全合作领域啊，甚至是涉及到一些这个共同所谓的价值观的一些领域啊，气候变化等等啊，是全面的在这个瓦解的当中。在这个情况下呢，其实应该说呢，这个本身美国呢对于欧洲的这种所谓的这种杠杆啊或者影响力呢就是在下降，欧洲呢有更多的这种思考，有更多的选择在考虑要不要更多的来这个与美国这个为美国马首是瞻。同时我们也看到在这个英国脱欧之后，美国所谓的这个派到欧盟内部的所谓这个特洛伊木马也没有了，它的杠杆更加弱了。这种情况下应该说呢，它要保持在欧洲的这种所谓的这种霸权啊，这种存在啊，它当然要制造一些这个所谓的这种，比如说对挑头的法国德国进行更多的施压，来维持自己这种所谓的影响力。那这段对于德国而言，那这次这个邀请他参加这个 G7 哈就被拒绝，但是我这个拒绝本身是很合理的，有道理。在美国这个疫情的情况下，那怎么去实现这种实体的这样一个会议？而且本身这个峰会的目标又是非常非常不符合现在全球潮流的，那当然有这样一个反应。而且过去一段时间以来，包括苏老刚才提到这个，包括这个军费的问题、防务费的问题，其实德国在2014年奥巴马时代的时候，关于防务费就是增长哈，十年之内增长是有一些默契的。当然要循序渐进，因为任何国家的预算都不是零基的嘛。但是特朗普上台之后，马上就要急不可耐的，马上就要施压增长，现在已经到了这个1.4几的水平了，非要到2，那怎么可能实现？这么一个高福利的国家，而且像德国这样一个有这样历史的国家，如果突然到2%的话，财政不能支持，即便是到2%的话，周边邻国也都是很大的问题。所以这样看的话，其实美国的这个到底是他在考虑什么问题？他是好考虑在欧洲进行更多的这种所谓的这种困境或者这种纷争，从中去获利，我觉得是完全有可能的。所以完全是通过对德国的施压，然后告诉欧洲其他国家，你看他对我这个不配合，那好，我在防务意义上不保证他所谓的安全，那德国说无所谓。但是我倒是觉得呢，除了这个大的这个战略考虑，对欧盟要所谓的这种拽住的之外呢，应该说还有一些小考虑啊，比如说这个白宫现在面对选举。啊，如果是11月份之前，如果6月份或者是9月份有一个峰会的话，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好的这样一个助力，这么一个很好的这么一个招牌。但是像德国这样的盟友不配合，面子尽失，所以而且又兑现不了所谓的防务费的承诺，所以才开始睚眦必报的来他的这种手段来进行回应。所以这样看的话，基本上是一个短期的政治利益、政治考虑来耽误了整个这个美国的这个盟友体系。你看还有这个德国方面在美国要撤军这个事情公布之后也有一个回应，他就说其实这也算是某一种程度上一个非常良好的刺激，因为至少可以让我们这个欧洲防务一体化来提速了。苏老师怎么来看，就是现在这个欧洲防务一体化的提速是不是一个处在合适的时机上？首先我们应该看到呢，其实德国对于这个美国的撤军，对于美国当前对于这个北约的态度是有一些自己的看法的。诚然呢，应该说德国对于这个美国的撤军，它表现出的是一种风轻云淡，但是我觉得背后的这个愤怒其实是掩饰不住的。也就是说呢，德国认为呢，美国的这种撤军其实呢对于德国的安全，对于美欧之间的关系会产生一定的影响。那么德国呢认为呢，北约在这个发挥这种安全保障的作用的方面应该有一些无可替代的作用。大家可以看到一个现实，就是在去年马克龙呢这个法国的总统，他在提出这个北约脑死亡的时候，
当时呢，德国总理默克尔是这个首先站出来进行批评的。也就是说呢，在这个美国表示反对的同时，德国的声音也是非常清晰的。德国认为呢，北约呢仍然发挥着不可替代的作用，对于这个欧洲国家来说，在这种防卫、安全等一系列的方面，应该要更多的形成合力。但是呢，现在因为美国的这一系列的动向，美国优先的原则其实是迫使或者是逼迫德国再做出另外的一种选择。那我们观察到的呢，是这个德国对于美方动向的一系列的判断。首先呢，说德国的这种愤怒，美国的这个撤军是因为没有跟他商量，甚至呢可能是对德国对美国的不配合的一种惩罚。但是更多的是德国担心的是，美国当前是在进行战略重心的东移，也就是说欧洲在美国的视野中并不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区域。那么随着这样的一种战略重心的东移，可能会对欧洲产生更多的影响，使欧洲需要这个自食其力，来承担起自己的防卫任务，来进行这种共同安全政策上的进一步的协商。所以这也是德国看到的未来可能会进行政策调整，甚至是进行更大投入的一个前景。而对于这种前景呢，他认为美国的政策，美国总统他的一系列的表态是要负一定的责任的。表面上看都是云淡风轻，但实际上是暗流涌动哈。当然除了军事上的分歧之外，我们也看到德国跟美国在能源问题上也是有着难以调和的矛盾，尤其是在俄罗斯和欧洲多国合作的这个北溪二的项目上，美国呢更是为德国设置了重重的障碍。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再通过一个短片跟大家一起详细的了解一下。德美除了在军费开支、气候变化、贸易争端以及伊核协议等一系列问题上存在分歧，近年来因计划建设北溪二天然气管道项目，德国也不断受到美国制裁威胁。参与北溪二项目的德国公司近日表示，针对北溪二项目，美国可能将采取新制裁，这是侵犯欧盟主权，也是对欧盟能源安全进一步构成严重干扰。美国对在建的北溪二项目管道实施制裁的草案已于六月初提交美国参议院。早在去年底，美国通过的国防授权法内容就包括对参与北溪二项目的企业实施制裁，从事项目管道铺设的瑞士全海洋公司已经停工。对于美国的制裁威胁，德国表示拒绝。有德国官员称，这是蓄意侵犯德国和欧盟主权。如果不停下来，那么为了保护自己，我们应该考虑采取严厉措施，例如对美国天然气征收惩罚性关税。有分析认为，除了地缘政治之外，美国这么做还为了纯粹的经济利益。美国正试图通过向欧洲出口能源，包括液化气，来解决美国自身的危机。然而，美国政府处处讲究美国优先，动辄就制裁的自私做法，恐怕只会让美国跟德国之间产生更加严重的危机。刚才短片当中提到了一个观点，就是德国方面也依然有一个很强烈的回应，说如果美国进一步制裁的话，那么德国不排除会向美国的这个天然气来征收一些惩罚性的关税。刁先生觉得，德国会不会这样做？就是美德之间在能源上的这个较量将会怎么样去展开？我觉得德国是有可能这么做的哈，但是如果两方呢出现能源方面的博弈的话呢，我觉得美国不会占据主动哈，因为现在北溪二其实已经是这个接近尾声了哈，才有这个制裁，所以一般情况下也会认为呢，这个包括俄罗斯方面也都是具备这个在海上进行这个作业啊，进行铺设管道的这种能力的，所以应该说只是时间问题啊，这个进行这个投入使用只是时间问题，所以美国进行这种阻止呢，应该说也只是说不会是本质性的可逆的这种阻止。同时呢，我们知道实际上这个德国跟美国之间，如果在能源上博弈，德国是消费方啊，美国其实是想这个挤出俄罗斯，让德国买自己的这个液化天然气，它是这个所谓的提供者。那这种情况下其实是不对等的状态，在目前这个能源市场这种供求状态下呢，这个美国上赶着不是买卖吗？他怎么能够去上赶着让要求这个向德国施压，要求他去买美国自己的东西？这样看其实他不占主动。另外其实现在看也不现实，按照地缘意义上讲的话，那德国俄罗斯向这个欧洲向德国输送天然气是传统意义上存在的，而且在地缘上相对来说是比较方便的，这个管道运输也是比较这个成本上等等是最合理的。现在美国只能通过这个所谓的这个航运的方式，现在波兰哈、波罗的海沿岸的这个建立港口啊等等，但是一定会耗去很长时间。所以这么看的话，杯水车薪是比较远，这个远水解不了近渴，所以它很难说在欧洲市场有强大的影响竞争力跟俄罗斯竞争。所以这么看的话，可能在明争意义上，它可能现在拿不到什么优势，但是暗斗意义上，如果将来它这个液化天然气不断输送到欧洲，成为规模了，
可能那个就另当别论了。嗯，因为我们看到就是美国是层层分阶段对这个北溪二进行打压。那我想问一下苏老师，就是肯定是这个项目动了美国的奶酪，美国才会这么做，碰触了哪些利益？嗯，首先美国关注的是这个俄罗斯作为一个能源大国，它打能源牌的能力。而我们看这个历史上，应该说俄罗斯在这个打能源牌的方面呢，确实是这个有一些独特的这种方式，有它的一些特点。那么现在美国非常担心的是俄罗斯以这个能源为抓手来撬动美欧之间的关系。首先要看到呢，欧洲对于能源的需求，这是一个刚需，尤其是对于天然气的需求。那么比如说以德国为例，德国99%的天然气它都要靠进口。那么如果俄罗斯对这个德国的天然气出口能够占到它这个天然气使用的40%这样的一个比例的话，那德国和俄罗斯之间的关系几乎是这个不可拆分的。所以我们也会看到呢，在这个处理与俄罗斯的关系上，德国一直强调还是要保持某种战略沟通的。那么另外呢，美国很警惕的是俄罗斯在北极的天然气开发，也就是随着俄罗斯开发北极，可能呢在这个欧洲市场的争夺上，美国会更不占先机，很可能呢会丧失更多的这种战略的优势。那更不用说呢，对乌克兰的这种依存减少之后，有可能会使俄罗斯未来在这个乌克兰的问题上变得更为的强势。所以看到了这一些的问题之后呢，美国必然会感到焦虑。那么刚才刁老师也提到了这个美国强卖这个天然气的问题，现在实际上呢，美国是以这个液化天然气为一个这个检测自己与欧洲之间关系的一个试剂，也就是说呢，以这个安全来取代能源或者是经济，要求欧洲盟友呢选边站队，而这样的一种方式对于欧洲来说几乎是不可以接受的。美国处处想要优先。最后一个问题问一下刁先生，是不是这种做法真的能够让美国优先？现在看呢，美国优先其实就意味着美国独行啊，这个安全领域的这种架构的这种崩塌，自由贸易的这种崩塌，包括价值观的崩塌，这一系列的崩塌导致实际上是美国主导的所谓的自由主义国际秩序的崩塌。这种崩塌本身背后其实应该说就是在是全球世界在酝酿了一个所谓的新的秩序。我相信面对美国独行这种情况下，欧洲各国包括世界各国都应该看清楚，应该说美国的到底真面目是什么。那世界各国在美国这种秩序被否定的这种情况下，应该选择的是一种公平正义的相互尊重的合作共赢的新型的这样一个秩序，选择这样一个所谓的正道大道。而且美国一直是在逆这个潮流而行，当他认为自己是最聪明的，可以把这个算盘打得最好，但其实现在国际社会已经是把美国所作所为，他的这个真实的意图，他的这种虚伪，他的这种贪婪看得是清清楚楚了。那时间的原因，我们就先聊到这儿，再次感谢两位，我们先进一段广告，马上回来。这么多年以来呢，美国和盟友的关系不断地经历着调整和演化，但是美国要求盟友承担更多义务的贪婪和自私的本质却从来都没有改变。时代在发展，在进步，美国动不动因为一言不合就进行制裁甩锅的行为，国际社会早就看得明明白白了。其实呢，美国应该早一点醒悟，因为这种自私的美国优先政策为美国带来的并不是真正的优先，而是被国际社会所进行的彻底的孤立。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环球时线》，更多的新闻资讯请关注央视新闻客户端，更多的移动视频请下载央视频，明天再见。